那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题目啦，这个题目可能稍微复杂一些些哈、待会请各位直接到云端上面看到那个范例档，范例档里面有一个 VIP 的一个档案哦，就是最下面这边哦，全省邮局地址点 VIP，好，请你把它按右键哦，把它直接下载。下载之后的话呢，把它解压缩出来了哈，我把它放在我在我下载的地方是这个 download 哈，所以我按右键直接解压缩到这边就可以了，解压缩至此哈，不要多一个目录啊，直接就解到这里就可以了。所以解出来之后的话呢，各位可以看到里面的话呢就会有几个档案呢，总共会有25个档案，里面基本上就是全省的那个邮局地址哦，它有分很多区嘛，哈，三重啦、中壢啦、台中一直到丰原。那当然呢，如果把它打开的话，各位可以看到里面的话呢，基本上应该什么局号、账号什么它的名称嘛，哈，然后它的地址之类的。那如果今天呢，我有个需求啦，第一个当然你要开这个三重点 TSC 应该蛮简单的，不过你可能要先点开来哦。如果你要确认它的编码方式，按另存为有没有？这边其实就 NSI，所以就不用 encoding 等 UTF，如果是 UTF-8 就要 OK 哈。那如果说今天开一个三重 OK，可是如果今天我希望再开一个中壢的话，那我当然了，第一个需求是我希望把这个25个文字档哈，帮我合并在一起，合并成一个档案。OK，也许啦，我希望把这个25个档案合并完之后呢，帮我存到这个 download 这边的话，也许叫 O 点 TST 吧。OK 哈，帮我把它全部合并在一起。那可是问题要怎么把它全部合并在一起呢？OK 哈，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当然会牵涉到几个问题啊。第一个，那我要怎么知道呢？这里面总共有多少个档案？OK 哈，所以呢，当然了，开一个档 OK，可是如果要全部开的话，要怎么做？然后，如果你要把它合并在一起的话啦，以前的做法可能就是土法炼钢嘛，可能把它打开，然后 Ctrl+A，然后 Ctrl+C，另外开一个档贴过去，有没有？那另外一个再贴。可问题，如果你今天档案数量非常庞大的时候，这样做其实是不太有效率的事啦。所以，那我们要怎么样哦，可以去一个一个把它全部开起来？所以这里的话会牵涉到一个问题，就是说，那我要总共有几个档，而且我要怎么知道这个档名跟副档名到底是什么？当然了，我们现在直接看是可以看得到。可是问题哦，如果你今天呢，假如说呢，你不要用自己看的，因为人工嘛我希望呢，透过这个Python 里面有没有什么样的模组或方法可以帮我解决这个问题？OK。那本来我们大概之前可以用一些方法把那个目录输出啦，可是我觉得这方法都不好。后来我找到一个模组啊，这个模组是内建在那个 Python 里面的，它叫 OS 啦。OS 这个模组啊，那其实应该猜也猜得出，应该是这个模组的名称应该是什么 operating system 吧？OK 啊，意思就是档案可能就是针对这个系统操作，OK 哈，所得到的一个模组。那其中的话，我后来查了一下，我发现，这个 OS 模组里面有个方法它好像可以帮我把那个目录里面的所有的名称通通抓出来。那这样的话，我不是可以得到一个目录？所以呢，你们可以先练习一下。第一个啊，请各位先做第一件事，可以把它先解到。那个看是当我这边现在是放在 download 里面的全省邮局地址这个位置啊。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把它读一个的话，比如说我先开一个空白的档，那读的话还记得吧比如说我想要先读一个，那当然你还记得吧？F 等于 open。那当然第一个问题就是你的档案在哪里？那之前我们是直接就是抓档名跟副档名。不过那个前提是因为我们是放在一起的，就是说我这个档案是放在跟我的这个专案是放一起，可是目前没有在一起的话，那怎么做？当然了，第一个我们先练习三重点 TST，但因为你现在没有把它放在我们根部，所以接下来你需要指定它的完整路径。那怎么指定呢？特别是我的习惯是，我是建议的你们可以去点上面这个的位置列吧这边。点一下之后，这边上面就有一个位置，你可以把按右键可以把它复制一下。
我是建议啦，你们用复制的比较保险，不然的话你要自己打这么长一串，很容易翻错误哈。把它贴上，贴上之后记得再加一个反斜线 ，OK 哦。那这样的话呢，它就会知道你的路径了，对哈。然后后面一样哦，所以哦，之前我们练习的是只有，相对路径，所以只要挡名跟副挡名，那现在是绝对路径，所以通通要。然后逗点，后面加一个 R 模式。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就在什么呢？用 F 点 read， 其实我们全部读好了，我们先不要 read line 啊 ，read， 然后 read 到哪里呢？直接把它 print 就可以了。所以这边前面打一个 print，OK，、okay， 好，然后 print 之后的话呢，看一下有没有正确的把它读进来，好，看一下。不过你会发现哦，它第一个就发生错误了，错误讯息就是哎，你这边有一些错误发生，而且告诉你说位置。主要原因是因为哈，我们这个地方反斜线，它其实是一个脱衣字源。我前面讲过，如果你要正确的话，可能这边有很多个反斜线，你必须要再加这样的，有没有？把它变脱衣字源。但问题有四五个哎，所以啊，如果你不想加这么多个的话，有一个简单的方法，用 R 前面加一个小 R 就可以了。这个小 R 的话哈，其实就是有一个格式好处，就是说你加一个小 R 之后哦。后面这个反斜线通通不用加两个了，不然的话很麻烦啊。这个小 R 的话等于是格式啦 ，OK 哦，可以把它这个尾巴那个反斜线啊，这个反斜线就不用加两个了。我们试一下，把它 print 一下。那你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呢，它就会正确的哦，把三重的所有资料呢都帮我把它读进来了，哎，读一个进来了。但问题来了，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哦，可以把这个每一个都读取25个档，但问题20读了之后呢，我希望把它合并成为一个 O.TST 的话，哎，那当然第一个我能读嘛，对吧？那我可以写嘛，写还记得吧，我的 F 等于 open 嘛，有没有？然后 open 一个档名，档名叫什么呢？叫 O.TST， 哎，我将来希望存档点 TST， 然后后面的话逗点哦，然后当我们先用 W 模式好了哦，然后还记得吧哦，我们就是 F 点什么呢？点 write， 哎，把资料写出去。那写出去的话呢，写什么呢？写那个字串 ，OK。所以那个字串的话呢，当然你要有嘛，那个可能叫 S 吧。所以我们可以把上面这个 print 的东西哦，可以把它 S 等于 F 点 read 有没有？哎，先丢给 S。那这个时候呢，把 S 给 write 出去啊，最后记得哦 ，F 点 close， 哦，把它 close 掉，不然的话记忆体会锁起来。OK， 好 ，close。那这样如果你把它直接，哎，不过如果你现在 O 点 TST 啊 ，TX 多一个一哈，好，那路径的话应该放哪里？我看干脆把它放在那个好了，当肉下面好了。所以你其实，在前面还是。因为如果你假设哦，你前面如果没有加那个，就是它的完整路径的话，它就会放在这一个这个模组的旁边 ，OK 好、哦，所以我们干脆加一个绝对路径好了，干脆把它放在当肉底下好了 ，OK 好，所以我在这边加一个这个把这个前面这个复制一下好了，然后把它加在这边好了 ，OK 好、哦，意思就是，我。先把三重先丢进来好了啦 ，OK 哈，然后执行一下，所以读三重贴过来 ，OK 好，那你会发现呢，这个时候呢，在我们的全者邮局地址的当落这边应该会产生一个 O 嘛哈 ，OK 就是因为我把它写出来了，哎，里面有三重，但问题来了哦，我如果今天连中立也要过来的话怎么办呢？哎，这时候啊，特别注意哦，那你是不是要再开一个？你说老师，我知道，我就是在这边哈、哦，再开第二个，对，开写 ，OK， 所以变成怎么样？如果你要这样的话，变成说你要再一个中立嘛哈，然后再写 ，OK 哈、哦，比如这个，变成说这边要改成什么？改成中立点 TST。如果我要放第二个的话，那这边的话就是再把中立放进来。中立读了之后嘛，哦，啊再写，可是特别注意哦，如果你现在这个时候哦，假如说用那个什么，用那个W 模式的话，你如果现在执行哦，
它会变成说最后只有看到也是会执行正确，但是会看到的其实只有中立而已。哎，你说老师那三重呢？哦，三重被盖掉，所以我前面讲过 W 模式是复写模式。所以你说老师，那我不要复写，我希望哦把那个中立放在下面的话，那怎么做？很简单嘛，把它改 A 就可以了。A 的话是等于是 append 的模式，就是帮我加到下面的意思。哦，哎，所以其实第一次应该用 W 也没关系，第二次再用 A 啦，反正不用两个都 A 没关系，反正 A 它如果本来没有，它就从头放了。OK， 好，那如果这样看一下，执行一下，那你可以看到得到的结果哦，这个。哦，我再把它先关一下。好，那你可以看到呢，目前哦，在 o.tsc， 哎，有没有看到中立？哎，三重就放进来了。哎，不对，它底下有中立，所以等于是如果 A 模式哦，还有需要注意一点哦，它如果本来有资料哦，它不会盖掉哦，所以刚刚我们不是写出去中立？所以它就一直在放下下，所以变成中立三重中立。那可是问题来了，你说老师那25个档，那难道我要全部把它完成的话，那岂不是要写25个这样的一个哦？那不对啊。所以啊，其实哦，后来我想到一个方式，就是说你可以用那个 OS 点 work 这一个方法，它就可以先获得什么？获得你给他一个目录的位置，他会回传给你什么？给你就是这个目录里面到底有哪有多少个档名跟副档名，所以他会给你就是一个串列，那个串列里面的话就是三重点 TSC 逗点中立点 TSC 逗点台中点 TSC 逗点 OK， 哎，那如果有的话，那我跑个回圈，那我先开第一个存，开存。这样不就可以把它合并在一起了吗？哦，这个第一个哦，所以待会你们可以先试看，先开嘛哦。假设你还不会用 OS 点 work 的话，那你可以先试试看。如果会用 OS 点 work 的话，很简单，就可以把它全部合并。但是你说老师，那刚刚为什么中立会存？所以哦，如果你要合并之前，恐怕要先把 OS 点 TST 先砍掉，或者里面资料清掉，不然的话，它会因为我们是用 A 模式。A 模式不会覆盖哦，所以里面如果有旧资料哦，它还是会继续写到下面去，除非说你把它先删掉。哎，所以如果你要把它删档案的话，哎，你会发现这边有一个叫 OS 点 remove， 有没有看到？所以呢，我们可以讲，哎，如果那个 O 点 TAT 如果第一次执行的时候还存在，那我刚才把它砍掉就好了。砍掉之后呢，后面重建，那就绝对不会有旧资料了。OK， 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啊。今天的话呢，等于是又比上个礼拜又更再上一层楼。OK 哈，因为上个礼拜可能只有一个档案，那今天的话是25个档案。第二个的话呢，就是哎要怎么样利用 OS 点这个 work 哈，取得哦所有的档案的档名跟副档名，另外配合那个什么 OS 点 remove， 哎怎么样来做？那请各位先试试看好了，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先试着哈，就是把那个档案先下载。那个档案我是把它放在云端白板上面，云端上面的那个哦，记得你们可能找一下那个叫范例02范例档，最下面有一个最下面哦，哈02范例档里面最下面有一个全省邮局地址点 ZIP， 那请各位按右键把它下载。下载完之后的话呢，我是把它放在那个。我的download区啦，所以你把它再按右键解压缩，我建议是解压缩字词就好了，它会有一个全省邮局地址的一个资料夹啊，所以待会的话我们是希望说怎么样可以把这个里面的档案通通逐一的读取完之后把它合并成一个 O.TST 试试看好了。